在贵州有一个低调的小县城，低调到什么程度呢？很多人都不知道它，不了解它，甚至没有听说过它。我说的是游客。这里就是贵州省黔西南维族苗族自治州望摩县。今天是我在望摩县的第2天，背上行囊不是要离开望摩县，而是要去它旁边的一个镇子，去那里见一位多年以前认识的好朋友。听说那里的风景也不错，是个钓鱼的好地方，咱们一会儿去看一看。我刚才这个路口又转了一圈啊，主要是吃点饭，然后呢去汽车站坐车。这2天本地的朋友给我推荐的那个酸笋粉啊，我在导航上没有找到。碱粉也是本地特色，去尝一尝这家的碱粉。顾名思义，就是用剪刀剪一下它。辣椒吃的。哦，吃的。吃的都吃的哈。哎，你就按照你们正常的放就行。好，再吃的。这个也是咱本地的特色。这么多料啊！哇哦，这个看起来就有食欲啊，因为我喜欢吃辣的，一看到这个辣椒多的就流口水。点了一份粥，这个碱粉特别薄，入到口里面滑滑的，酸辣的味儿好香。光看看刚才那个加的料就知道，料多了肯定香啊。我看这个1碗碱粉1碗粥吃不饱，又让老板加了2个煎鸡蛋。这个煎鸡蛋跟我煎的差不多，很接地气啊。好吃就完了。哇，吃的好舒服，快炫完了。干饭结束。刚才吃的卷粉是6块，煎个鸡蛋1个2块，粥是免费的啊。那个粥我没想到免费送，老板还给我热了一下，太感谢了。这一顿一共消费10元。我现在来到了汽车站，坐班车前往浙乡镇。尴尬了，不在这里坐车，说是在前面一个路口坐车。这2天我也感受到了望摩朋友的热情，看看评论区就知道了。还有很多人私信我，最起码约我喝酒的都有几十个。在路上还碰到一位关注我的本地的朋友，欢迎来望摩，谢谢，谢谢。好像是在这个路口，说是一个医院旁边，我没有看到医院啊。哦，就在这里，我看到车了，就是坐这辆车，还有10几分钟发车。刚才下雨了，上午一直在下雨，这会儿天晴了。现在上车出发了，这是还走高速啊，去乡镇还可以上高速，这就方便多了。整个车上就我们2个人。这风景相当不错哦。我现在来到了浙乡镇，步行几百米到朋友露营的地方。看看这个镇子，还是比较干净，很安静，很干净。看看这里，青山绿水，风景真不错，太安逸了。哇，这地方太爽了，感觉啊！你好，哇，太爽了！哎呀，又几个月了。
啊，他走路来的，走路来的。啊。想打哪里就打哪里，想打卡就打卡。啊，这是你的地盘了。我跟你说，到贵州了，本来就到你的地盘了，真的。哇，看看这个地方，这是胖哥的车，风胖驴啊，大家可以搜一下，也是个将近300万粉丝的旅行博主。我晚上把帐篷搭在这里，这里基本上早上下午都看不到太阳，不晒太阳挺好。哇，看看这里的风景，对面就是广西呀，广西的朋友你们好。平时坐在这里可以喝喝茶，刚才这里还有几位朋友，现在走了。我的帐篷搭好了，哇，这2天就在这里了。换了一下衣服，太阳出来还是有点热。这条视频就到这里，咱们下个视频再见。